谢霆锋的帅老爸谢贤与小女友 Coco 交往多年，2012年传出分手消息，但他出面否认传言，近日还在上海被拍到约会。报道指谢贤近日和 Coco 在上海逛街吃饭，他以一贯的黑色裤装现身，并且绑着马尾现身上海国际金融中心商场，女友也很有默契，穿上一身黑，就在等车的同时被人拿相机偷拍，他一发现相机便要求保镖制止，高喊挡住他的镜头，按住他，等到车来，女友见到拍摄者又意图继续拍摄，便马上冲向前抢手机，所幸双方没有发生冲突。其17岁谢贤曾与琼瑶剧女郎珍珍1974年3月在香港注册结婚，1976年12月协议分居，有传当时因婚姻关系不稳定，加上刘家昌介入才分手收场。3年后与狄波拉结婚，两人育有一子谢霆锋和一女谢婷婷，离婚后便与小他49岁的女友 Coco 高调相恋至今。谢贤曾透露 ，Coco 这个女朋友是最年轻的，我们拍拖8年，不会再找更年轻的了。Coco 已经读完书，以返港居住。不过他们并无结婚计划，因为谢贤觉得一纸婚书没有用。乐视娱乐北京报道。